就在刚刚，企鹅人带着众多黑帮手下，带着大量的武器冲进了歌坛警局，不得不说还挺帅气。就在双方对峙时，戈登赶了过来，企鹅人，你是不是皮痒了啊？企鹅人说 ：“It has become woefully apparent that you are outmanned, outgunned, and out of options. So I'm here to help." It's generous of you. I'm just getting started. Well, ain't you just St. Nick on a Christmas morning? Don't be shy. Go. Take all you can carry. I'm guessing there are strings attached. No strings. Save for the one that we will cinch around the neck of the Haven bomber. I lost people too, Jim. I would rather we put aside our considerable differences and go get the people some justice. 这里就是我为啥会喜欢企鹅人的原因。虽然是黑帮，但是他还是有原则的。但是家人们可能会问了，上集企鹅人和戈登不是被抓起来了吗？而且企鹅人不是被手下背叛了吗？其实这还要从那晚企鹅人和戈登被抓说起。就一个叛徒带着一个小男孩进来找酒喝时，男孩趁其分神之际给戈登踢进去了一把小刀。戈登威胁企鹅人：“你帮不帮我？你不帮我，你就在这里待着吧，到时候地盘没了，别怪我没给你机会。”无奈之下，企鹅人只能答应。 How about this? Drop your guns and I won't shoot you. No matter, he's bluffing again. I'm afraid he's not. Neither am I. 跑出来的戈登和企鹅人很快就组织起了警方的势力，发动了反攻，联手将叛徒们收拾干净，拯救了一大群的吃瓜群众。所有人都在高喊着企鹅人的名字，我就奇怪了，不是应该高喊戈登吗？但是戈登也不在意，准备好好处理下现场。就在此时，芭芭拉来了。为啥他回来呢？其实是哈维去他那里求援的，毕竟上集戈登可是救了芭芭拉啊。但是芭芭拉上来就要杀了企鹅人，戈登说给我个面子行不行？芭芭拉说你算老几？你闪开！戈登心想女人啊。但就在这时，原本还在欢呼雀跃的安全区发生了大爆炸，这里瞬间变成了人间炼狱，所有人都被震懵了，就连芭芭拉也不例外，甚至都忘了要杀企鹅人了。第二天，警局里就站满了愤怒的市民，他们要求戈登赶紧查出凶手，给大家一个交代。戈登也答应他们会尽快抓住凶手。Justice will be done. 转头安排福克斯去查查爆炸的原因，哈维则和自己去社会面上找找线索。但就在几人准备出发时，企鹅人带着一众小队赶到了，这也就发生了开头的那一幕。戈登算是和企鹅人正式合作了。不久，他们就来到了一处建筑物前，根据线报，凶手就在那个大楼上。企鹅人掏出大喇叭，要求凶手赶紧投降，但谁知楼上竟然有狙击手，直接打掉了企鹅人的大喇叭。随后众人火力全开，朝着大楼射了过去。那么凶手是谁呢？企鹅人真的是因为原则问题而和戈登合作的吗？关注郭姐，我们下集接着讲。